手林宥嘉和丁文琪结婚两年多，育有一可爱儿子酷比。9月26日出席活动，首度曝光和老婆合体代言的广告，也同步释出新歌，由老婆担任女主角的少女 MV， 更当众宣布老婆已怀上第二胎，和全场人一起分享这个好消息带来的喜悦。林宥嘉在活动现场说 ，MV 结尾是神预言，导演在 ending 时安排一个哥哥和妹妹当我们的小孩，最近检查出来真的是个妹妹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